Hello， 大家好，我是 Richard。那我们今天来到新港，12000尺的占地盖一个全新的房子，能盖出来什么样的感觉？今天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房子呢是今年全新建造的，室内风格还是蛮现代的，我觉得是很多现在时下大家会很喜欢的设计风格。整个房子12000多尺的占地，它的特点就是说它的后院面积很大，然后每一个房间做的也都比较爽。这个房子啊，除了占地大之外，还有一个特点，它离海边真的非常的近。我在开车来的路上，下山的时候有一段小路，就已经能在这个小坡上面远远的看到海边了，而且是很清楚的那种。左边进门的小前院还做了一片假草的空间。好了，让我们这就进去看一下吧。前院这个地方还做了一些鹅卵石的装饰，就比较有日式 Japandi 的那种风格，非常的干净，整个轮廓修得非常的好。那我们进门看一下室内的空间。中间进来的时候就已经能看到室外的这个水池了，游泳池什么的都不错。然后这边是它的厨房区域。2层的 single family， 厨房的区域占了1层很大一个空间，所以看上去很宽敞。因为厨房大一点是好的，因为很多时间你会在厨房里度过嘛。然后这个地方我觉得是我比较喜欢的，就是你这个岛台的水池这边是做这种可以折叠的窗门，那这样子望出去的话，也是后院的泳池啊、景观啊，都是一目了然，非常的舒服。然后这个角度看一下这个房子的中间这个地方摆了一些家具，可以做一个休息的会客区。我觉得这个功能性做的也还是可以，还可以做出一种玄关的仪式感。那么我们下来看一下客厅。这个客厅呢是稍微比这个楼层低一点，所以有点下沉式的。这样子的好处是说可以把这个层高就做高了，不然的话你从这一个层面开始，在这个地方的层高的话就会矮掉一截。那你现在做了一个下沉式的话，客厅的层高就会保持的比较好，跟其他地方就统一起来了嘛。它在改建的时候，这一点是它的设计的原理了。然后厨房到这边的跨度我觉得蛮好，客厅区域呢做的还是比较 cozy 很舒服的。然后左边的客厅这一块是做了一个正餐主餐厅的位置，然后也是和两边的户外空间相连，室内室外做的非常的连通，衔接性很好。也有自己的烧烤台 barbecue 的台子，这边还有他自己的 jacuzzi。这个泳池做的价钱是蛮大的，上面呢还有一个地层是它的户外区域，然后那边呢还有一个泳池的 pool house， 里面可以做一些比如说卫生间啊，或者是健身房这样的功能，还做了一个果岭，这边可以推球杆。从这边看一下的话，房子横截面是很宽的嘛，12000多尺的占地还是很舒服的。院子是非常大的，像是这种地块大小，在新港现在的新房当中也是比较少见的。而且你看左边这个地方，很宽敞的侧院啊。好，我们现在去看一下2楼。它做的楼梯是这种很现代的玻璃扶手楼梯，上到2楼。大家有没有注意到这个楼梯其实也很短，不会像是一个很长很长的楼梯。大家说爬楼梯很累，但这个房子虽然是2层的，但它楼梯很短嘛，你就觉得没2步就上来了，所以真的这个还是比较省力的。然后上来之后，这边是它的主卧 master bedroom， 有自己的一个壁炉，然后露台也是搭建出来的。这个露台呢
还可以连着，这样子的话，整个空间视野也做得很好，主卧的空间也是很宽敞，采光呢就是没话说了，做的肯定是没问题，因为还有露台嘛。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衣帽间和卫生间。卫生间的风格跟我们上一次拍的1300万那套其实还是蛮像的。走过卫生间，这边是它的衣帽间，一个哺乳式的衣帽间。该做的东西都做了，这边还有一女主人用的化妆台。这个区域我估计很多人都还是觉得在家里很有必要的。好，我们现在推开门了，去看一下另外一个房间，就在这边。这个是它的套内的卫生间，全卫全浴。这个空间的大小其实给的还是很够的。左边是一间次卧，正正方方，采光也没什么问题，我觉得这一切都 OK。然后它的储藏的就是放衣服的衣帽间做的是这种柜子的形状，所以就是衣帽柜，空间也是一整面墙都留出来了嘛。那这一边对称的也是一个卧室，同样的设计，做了一整面的衣柜墙。然后好处就是他们两个在一道门隔开之后都是这两间卧室的区域，共用这个洗手间，就还是比较有自己独立区域的划分。这个我觉得是它楼上次卧跟其他大多数房子我们遇到的时候不一样的。好了，这个房子就是这样，大家觉得怎么样？评论区告诉我，喜欢的话可以留言，我们下次再见，拜拜。